导演、制片人与编剧是业内公认的影视项目三大核心操盘手，而制片人更是导演背后的导演，居于最为核心的地位。在影视内容爆炸性增长的2018年，专业影视制作人能对项目进行成熟把控，其重要性日益凸显，成为业内关注的焦点。可以说，每一部精品化内容爆款的背后，都离不开优秀制片人的成功运作。他们是挖掘具有超级潜力项目的伯乐，是艺术价值与商业价值的理性衡量者，还是眼光独到的产品经理人。从这些制作人身上，我们能学到什么？锋芒智库盘点了十大爆款先锋制作人，聚焦神剧幕后的英雄。首先，让我们聚焦网剧领域。在世代影视消费的主力，网剧背后的制片人们该如何把握年轻人的多元口味？若要评出2018年最为成功的剧集，非《延禧攻略》莫属。被天上没有一线大牌演员出演，看似陈旧宫斗题材与政剧自推体制等标签，《延禧攻略》竟然走出了一条逆势上扬的曲线，超过182亿的全网播放量，火遍两岸三地甚至东南亚的态势，百余个微博热搜，有网转台也收获高收视率。可以说，无论从各个维度看，《延禧攻略》都是不折不扣的年度第一剧集。《延禧攻略》成功的背后，少不了出品人于正的臂助。这位从工到了《延禧攻略》的电视人，曾经掀起了青春剧的热潮，如今又再度带火了沉寂数年的宫斗剧。深耕影视剧13年的于正，无疑是受到颇多争议的焦点人物，也是精准把控潮流与时代审美的金牌制作人。作为《延禧攻略》的总制片人、剧本编审、艺术总监，于正对剧集的把控是全方位的。与竞品宫斗剧相比，《延禧攻略》抛去了对宫闱争斗扭曲人性的暗黑描写，反倒以速食快餐的方式来描摹古代宫斗反的大观升级。于正的厉害之处在于准确把握年轻观众的消费心理。在戏剧化的快速剧情中，女性成长的宫廷生活剧反倒让黑莲花备受观众喜爱。在快的同时，于正还把握住了影视内容精品化的趋势。孵化到投入近1亿，为《延禧攻略》提供了既般的制作保障。前往苏州、无锡寻找特司匠人，在乾隆龙袍上用上18种绣法，采用低饱和度的墨蓝底色系，这些曾被网友寻潮的制作亮点，都成为于正逆袭的关键。正因为于正在《延禧攻略》上的成功，起头刀的新作号蓝船引得网友翘首期盼。从广告转到影视行业，十月影视总裁、镇魂总制片人周秉成，或许连自己都没想到，第一次化蝶而来的试水之作，就造就了2018年网剧市场的一大爆款。在创造101和世界杯强势吸睛之后，作为优酷超级剧集的镇魂登场，几乎每天都有热搜的舆论态势，折射出镇魂的巨大成功。改编自 Priest 同名耽美小说的镇魂，离不开总制片人周秉成的幕后操刀。实际上，从剧本改编到演员挑选，从感情线呈现到镇魂女孩为人熟知，都离不开这位影视新人的全程把控。原著小说格局宏大，涉及上古神明、灵异六界、怪力乱神元素，并不太适合影视改编。如何在避免踩到内容审查红线的同时，又保留原著的精髓？周秉成让镇魂架构全新世界，海星与地心纷争的故事主线，男主角沈巍的外星人身份等，为剧集包裹上了科幻外衣。神还原小说角色的白羽和朱一龙，是原著粉最满意的地方之一。镇魂的双男主设定独具魅力，选角正是周秉成的得意之作。据悉，周秉成因角色有胡子拉碴的脾气，一度未考虑白羽出演赵云兰，等到与白羽交谈后才敲定。而饰演沈巍的朱一龙则已是周秉成的不二人选。播出后，镇魂 CP 成为首个女性观众的利器。从原著中的官配到剧版的兄弟情，镇魂还描述了这样的感情，比知交更知，比女友更迷，比爱人更爱，他们对彼此有凌驾于性别之上的互相欣赏，但并不一定存在欲望。
虽然有擦边球的嫌疑，但周秉辰和他的镇魂最终营造出了独特的镇魂女孩，后者用刷屏的表情包、热搜话题和如潮声浪，最终把镇魂推向高潮。得女星者得天下。如果说2017年以小而美体量成为暑期当小爆款的双世宠妃，还有侥幸走红的成分，那么时隔一年后的世纪归来并持续在点播流量榜上霸屏，则显示出甜宠剧击破圈层的爆发力。事实上，作为剧二代的双世宠妃二，需要打破续集萎靡不振的市场限律。在接受媒体采访时，总制片人赵杰透露了双世宠妃二的制作秘籍：甜宠升级、人物关系升级、情节升级、制作升级。制法糖不拆刀，只高甜不虐恋，撩拨少女心的双世宠妃二依然精准定位女性向，专为女性观众打造的八王爷在甜宠属性上得到强化，帅气多金，艺高强，地位超然，能强吻绝不说话，能圆房绝不盖被子讲话。第一季大王爷、八王爷、谭和小谭的四人关系，在续集中变成两个八王爷与小谭的三角关系，在情感纠葛上更超以往，故事因此拥有更多走向与可能性。除此之外，双世宠妃二在一定程度上优化了前坐在浮化道上成本不足的赵杰邀请三生三世十里桃花的摄影团队出马。浮化道也号称是业内一线团队制作，其制作水平有显著提升。其实赵杰赋予双世宠妃二的温柔恋曲，正是甜宠老去的撒手锏。从你好、旧时光、到忽而今夏，从梦起时神的云溪传，从极爱千岁大人的初恋，到双世宠妃二，甜宠剧的爆火都少不了老阿姨爆炸的少女心，影视制作的反差萌无处不在。如果说男人帮的镇魂团队产出了让女性观众为之疯狂的爆款，那么粉男人的汉城背后竟然站着四个女人。从联合出品人到总制片人再到导演，成功在清宫剧后洗点的汉城幕后主创团队，正义爱奇艺副总裁、紫智剧开发中心总经理、汉城总制片人戴莹为核心。作为爱奇艺自制剧力量的负责人，戴莹早于2013年就着手组建爱奇艺自制剧部，并在2015年建立爱奇艺文学版权库。正因为成绩卓著，2017年戴莹升任爱奇艺副总裁，主控爱奇艺自制剧事业。至今戴莹斩获了不少荣誉，澳门国际电视节优秀电视制片人、微博电视影响力盛典年度经营制作人、第五届中国网络视听大会年度内容创新人物等。超级网剧精品化是戴莹赋予爱奇艺自制剧的内容走向。以时间为线索，从心里醉与最老九门、最好的我们、画江湖之不良人和神、无证之罪、你好、旧时荒诞剧，到今年的同学两亿岁、再创世纪、云溪传、汉城、唐砖、生活对我下手了、人生之最、再到江要来袭的大主宰、剑王朝、黄金瞳、九龙城寨等，爱奇艺自制内容一直在由爱腾的三国杀中立于不败之地。除了内容生产之外，与国际接轨的自制剧海外输出，开辟了爱青春剧场和奇悬疑剧场，以长视频平台身份涉足短视频内容，首发 VIP 会员一次性看全集，海豚计划首次落地的排播方式。与商业运作背后也有戴莹的身影，可以说他是爱奇艺爆款自制剧当之无愧的发动机。只要熟悉 TVB 的资深剧迷，谁人不知小青姐。作为纵横港剧数十年的金牌制片人，梅小青有女伯乐之称，曾喷红了黎明、佘诗曼、林家栋等人。2018年其担任导演与监制的《宫心计二》《神宫计》作为《宫心计》的续集在腾讯视频播出。在内地宫斗剧《芳心未艾》之前，2004年金智云也确定了宫斗剧的基本类型桌式，梅小青操刀的《宫心计》也在2009年爆火，助推了宫斗剧在华语影视圈的流行风潮。如今11世纪内地宫斗剧已经演进到《延禧攻略》的黑莲花版套路玩法，描摹复杂人性的传统，《宫心计二》《神宫计》
在年轻内地观众心中毁誉参半，并没有达到前作的高度。 TVB 群峰不再的溃退或许在梅小青心中留下了不大不小的遗憾。不过对于已经65岁的梅小青来说，还能奋战在和台剧的一线岗位已是不易。作为香港制片人中较为熟悉内地观众习惯的佼佼者，梅小青曾在2014年编剧并制片了《卫子夫》，登陆浙江、安徽、东方三大卫视，成为当年暑期档收视冠军。而在《申公记》之后，梅小青操刀的《法证先锋四》正在拍摄中，其谭俊彦、陈伟、李智化、黄欣颖等主演阵容曾引起剧迷争议，可谓未播先红。那么在内地与香港合拍潮发新恋爱的今天，作为 TVB 戏剧合拍总监，曾经叱咤风云的小青姐能否在外